它叫桑蜜。不能摸屁屁哦，不能摸屁屁哦。它可以，它可以。好，可以，羊头不行。那个大只的那个。好。他在看吃的、啊。你怎么还在？不用紧张。你要转圈圈。它吃的话，我们把叶子先收整，拿整，然后叠起来，然后这样不要动，它就停住。就不要停住，这样，然后另外手摸它，它就觉得哦没有东西吃，拜托拜托，它就跟你点头，就在拜托你给它吃。我是比较温驯。它在跟你点头是，来，我们拿高这样子，谢谢，谢谢。哦，真的会呢，厉害。谢谢，你要不要喂它一个？谢谢，好，又一个。给你一个，你喂它吃。那你快一点拿走。来，这边，宝宝一个，它的屁屁会抖。对。哇！好，那给你喽。那你要小心哦，不要吃头发。你要不要摸它？它叫桑蜜，它软软的。摸摸摸摸。敢摸摸吗？摸摸没关系。谢谢谢谢。爸爸，你要弄这个屁股。哎呀哎呀！走，你要走，要走，走。